要总是观察我、试探我、考证我。怎么？穿帮了？托你查了一下他的车，被他一眼就看穿了。一个年轻女孩开这么好的车，总是怪异。是我太鲁莽了，还好他没怪罪。谁叫你平时啊总是眼高于顶，什么人都入不了你的法眼。领养人又把你弟送回到了岱山。送回岱山？为什么？你弟弟被领养之后不久就出现了智商低下、反应不够灵敏这么一些倾向，所以他们怀疑可能是智障，所以领养人不想负这个责任，就只好选择放弃。嘛呢？失联还是死人了呀？门都不关，步履嚎丧呢。你有没有良心呢？我在帮你捞反姐呢，你想阻止我不成？不是，我问你，你怎么看出来白主管是渣男的？姐姐身经百战，知不知道？本小姐还知道你明天别想回公司上班。渣男一转圈好陷阱，准备落井下石。他已经告到我爸妈那儿去了。你怎么不把你的银行卡账号密码一锅端了告诉那渣男呢？佛山无影腿这么猛，怎么不用到渣男身上去啊？是这样，我有几个问题需要问你一下。嗯，请问樊小姐拍这张照片的时候，你是不是看到了？对，当时是当着我面拍的。那她拍完这张照片之后有没有做其他的事情？砸电脑、砸 iPad？ 该怎么说就怎么说啊。我再问你一遍，这位樊小姐拍完照片之后做了什么？行了，别装了，差点拿你当女侠，原来这么不堪一击。你担心什么呀？有我呢，不行还有 Andy 呢。再说你一脸风骚样，警察哪舍得让你过夜？砸又砸了，砸得越狠越好，甚至在他桌上插把刀，那姓白的只会越怕你，说不定啊连警都不敢报，连夜卷铺盖滚出上海，你信不信？小美，素红玫瑰有点俗气，但是它代表我的心意，希望你喜欢。你回去慢点啊。啊，久违的玫瑰花。两滴血，这还有一滴。我这胡思乱想，不管能不能找到你弟弟，也不管找到以后是个什么状况，不管他是健康还是智障，或者说有没有精神病，你都必须保持冷静。我谭宗明难得认一个朋友，我不希望因为这个伤害到自己。你究竟报不报？不报。你想怎么样？故意搞我是吧？是不是我拿出会议的记录给你，你还有下一招等着我呀？搞你啊！我当然是搞你了，我早就搞过你了。